个地方怎么这么偏，这么难走的啦？哎呀！小心！今天有一位身材火辣的女钓友来我船屋做客，早就不来了。你把我这儿当米兰时装周啊？怎么高的高跟鞋穿着啊？女孩子只要精致一点的了，跟你一样啊。来来来，帮我的爱马仕放起来。放哪儿呢？那放我的恨狗式上面吧。我看你这里也没什么档次的嘛。怎么样？今天晚上跟我睡？不要，我带你去一个真正的水上豪华游艇。真的？真的。走走，把我的恨狗式带上。哎，你别说，这还真是水上豪华游艇哎！人世间最美好的爱情莫过于此。最近在我的船屋啊，实在是有点钓腻了，所以今天咱们偶尔来体验一下别的口味，也挺好的。可以跟我的船屋一样，出门就能钓鱼，非常的适合跟家人来度假。今天晚上拉开还可以看星空哎。今天就在这水上豪华游艇上住下了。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钓鱼了，赶紧来搬一下钓具。今天咱们杆子用 EX4.5米，这款杆子钓重大，腰力强劲，哪怕遇到大雨心里也踏实。这是我趁拼多多户外专场搞试用体验的时候，直接点链接里抢到的，不是收到快递我都不敢相信，所以我还跟官方努力争取了1000个同款的画式钓鱼竿试用名额给到大家。这可是原价好几百的杆子呢，现在居然直接试用体验就有机会到手。申请试用链接我放到评论区置顶了，链接在就是还没有抢完，抢到就是赚到，先到先得哦。听说这里鲫鱼特别多，所以今天我们开个一味鲫，专攻它的鲫鱼。先搓饵着底，调4钓2来一个，抽个频率诱鱼先。哦，又这么快就来第一尾了呀！给你们丢在鱼桶里，接口，哎呀，下去就是这个接口，进去吧。鲫鱼刚才接口很多，我们就把这样让它下沉的慢一点。哦，正好，又正好。这边这个中鱼频率也太高了吧，简直是闭个眼睛盲钓都可以啊！这就是自信，你们知道吗？太热啦！躲回屋子里凉快吧。啊，谢谢，你真方便。哎，服务人员把饭菜都给送过来了，真棒。这包鱼。哎，我说这个泡怎么不见了？重口味一点好不好？多撒一点啊。怎么样？这里比你的船屋舒服多了吧？有句话叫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狗窝，你没听说过吗？没品味。关灯睡觉。那个，你明天去续2天房哈。